哎，喂，好的，各位亲爱的同学，大家好，从这一讲我们开始一个新的视频系列，就是大学电脑技巧，原来的那个视频系列，科研文作图那个系列还在继续啊，我们这一讲呢，介绍一个使用电子日历来安排日程和选课，我先调一下光标。然后我的邮箱是浩然同学 @163.com，我是张浩然。在这一讲的开头，我先介绍一下做这一系列视频的一个想法吧。大学电脑技巧，英文名就是 Computer Skills in College。着重解就是通过这一系列视频，想着重介绍一些比较适合大学生、研究生以及大学教师的实用电脑技巧。我们介绍的方法呢，就是主要以解决问题为基础，就是每一讲我会先放上几个问题，放上几个我们要解决的问题，然后是后边再介绍一下方法，如何来解决这些问题。我觉得这个人和电脑啊，需要默契的配合，只有配合默契了，才可能达到省时省力的效果。就举说一个比喻吧，就是 DOTA 里边的德鲁伊，它是 DOTA 里边一种，他在那个团队里的定位是 carry，而他之所以能够成为 DOTA 里边数一数二的 carry 呢，就全赖他和他的熊宝宝一个默契的配合。我觉得人脑和电脑就需要这样默契的配合。人脑它是有自己的主见，而电脑呢，它是计算速度非常快，所以这两个是互补的。如果把两个结合起来呢，就可以达到最优化的效果。好的，我们就先介绍一下本讲要解决的问题吧。可能大家进入大学校园之后，首先第一件事呢，就是要选课。选课的时候呢，有几个需要注重的地方，就是第一个呢，就是每种类型的课都要选够学分，同时呢，还要使选的课时间不冲突。这个如何来实现？好的，第二，除了上课之外呢，大学里还要参加各种各样的讲座、会议啊、做实验等等，那么如何进行一个合理的时间安排呢？好的，这一讲呢，我们就着重解决这两方面的问题。我们所选用的工具呢，就是电子日历。大家用纸板的日历也可以，只不过电子日历的优点呢，就是修改起来比较方便。电子日历有两种吧，一种是在线日历，另一种是就是单机的日历。我们分别介绍 Google 在线日历和一个 Outlook 日历。后边呢，解决问题呢，我们就用 Outlook 日历。然后是一个是先用 Outlook 日历安排一下日程，另一个是用 Outlook 日历来选课和制作课程表。好的，到这里我先介绍一下我电脑的操作系统和配色方案。操作系统是 Win7，然后是配色方案是用的那个 Home Basic。比较简单的一个配色方案，然后因为录出来视频会比较小啊。屏幕的分辨率是1024×1768，这是最常规的一个电脑分辨率。日历软件呢，就是Microsoft Office 2010 Outlook。这个 Outlook 它原本是一个发送和接收电子邮件的一个软件。大家如果是用的是 Office 2003的话，它原来叫 Outlook Express。它跟那个 Word、Excel、PPT 都是一个系列的产品，都是 Microsoft Office 系列的办公软件。好的，我们接下来进入我们的第一部分，介绍，对电子日历进行一个简介。电子日历呢，主要有两种，一种是在线日历，比如说 Google 在线日历，另一个就是单机日历，比如 Outlook 日历。在线日历它是方便在什么地方呢？方便在它是只要你有一个账户，就可以在不同电脑上使用。就是它那个信息，在这台电脑上输入的信息，你到另外一台电脑上登录之后，它是那个信息还是一样的。就是它是以账户作为一个记记呃作为一个相当于一个根目录，或者作为一个基本吧。然后它是将办公软件在线化是以后发展的一个趋势，包括那个什么，目前出来的 Office 2013，它都支持一个云端，云端就是基本上把你的 Word 文档啊什么在线化，然后使你在不同电脑上也可以使用。
这个呢，只需要你用邮箱申请一个账户就可以使用，非常的方便。第二个是 Outlook 日历，Outlook 它是一个单机日历，但是它也支持那个共享和联机发布日历。这个 Outlook 日历呢，在一台电脑上使用效果最佳，因为它毕竟是一个需要单机装一个系统，然后是有一个在电脑上建一个数据文件，一个单机的数据文件。我换了一台电脑之后，可能那个数据文件你需要共享之后才可以那个什么更新。一般来说，这个单机版的日历呢，会比在线版的功能更强大一些，然后它那个操作界面也会更人性化一些，因为毕竟不需要架构在那个网页那个结构上。想使用 Outlook 日历呢，只需要自己电脑上装有这个 Microsoft Office 办公软件2010那个办公系列软件之后，然后找到其中的 Outlook。然后连接一下自己的电子邮箱就可使用。这个电子邮箱呢，大家可以选126邮箱，或者什么163邮箱等等，或者是自己大学校园的那个什么大学那个机构那个邮箱都可以。好的，我们接下来就简单演示一下使用 Outlook 日历来安排日程。先看一下吧，看一下基本操作步骤。第一个就是打开 Microsoft Office Outlook 2010。然后连接一下这个邮箱，我们这一步就简单跳过吧，这个因为连接起来比较慢。第二一步呢，就是点击左侧日历按钮，可以打开日历界面，快捷 Ctrl。第三一个，选定时间段，新建约会就可以了。好的，我们就接下来进行演示，按照这几个步骤。我先，这个关掉。我们打开所有程序，找到 Microsoft Office。在里边打开这个文件夹，然后在里边找着 Outlook 2010。对，我们之前说过，它是 Outlook 本来是一个发送邮件的一个软件。它这里头刚开始默认的界面是登录的一个跟我们登录一些在线邮箱比较相似的一些界面，而我们就需要在这边点击日历这个选项卡，快捷键是 Ctrl2，我们直接单击一下吧。单击一下，它就出来这样一个。我先把这个关掉啊。右边呢，就是我们我刚调了一个一周的视图，就是我们相当于我们一个日历。今天是5月5号上午八点，上午八点半啊，我一会儿9点要过去上班了。今天就趁这半小时啊，把这个视频做完。怎样来那个什么对这个在用这个 Outlook 日历来安排日程呢？我们就直接选定时间段，新建约会就可以。比如说我是九点到十点，我是不对，九点到十二点，选中这时间段，然后是点这个新建约会或者新项目，它快捷键是 Ctrl 加 N，Ctrl 加 New，新建约会，它就会弹出一个页面，我直接输入上班，地点是大学，就这样吧，这样我就新建了一个约会，然后是接下来呢，我们再用相同的方法再建一个吧，再建第二个。第二个我就先从下午一点到下午三点，我新建一个约会，就是比如说我想听某教授授的讲座，地点呢我就随便写个吧，逸夫楼。307，这个用这个来安排日程有什么优点呢？就是它，一个是就是这样安排下来一目了然，就是到什么时间点有什么事情，一目了然，是如果你有时间冲突的话，就可以非常直观的看出来。第二个优点呢是非常方便的修改。你要比如说我第一个上班大学，我要是修改它，我直接双击之后上班，我比如说我今天心情不错，想做视频就不上班了，做视频。地点是宿舍，这非常方便修改。第三一个优点呢，就是它到时间的时候会提醒你。这里呢，咱们要等到八点45，它是因为是提前15分钟，这儿提前15分钟进行提醒，
我这里就先做，为了演示这个提醒的效果，就直接在这个7点这个时间点建一个事件，然后它是马上就提醒，因为7点它是开始的时候就过期了，所以它那个什么，会马上提醒。我们就看一下效果，我新建一个约会，7点是起床，点保存，好的，它这马上就弹出一个提醒，说事件一个提醒，主题是起床。然后已经过期31分钟了，不过已经起床了。如果你想让它继续提醒，就点暂停，就是5分钟之后它还会再提醒。如果你说，这个事情我已经办完了，我要不需要它提醒了，我就点清除。好的，这就是我们通过这个来安排日历，来安排我们的日程。这个呢，你可以提前 N 多天，都可以安排日程。比如说，这是这一周的一个视图，我比如我讲下一周。下一周的视图，我想，比如说这今天有一个，今天有一个是周二晚上嘛，周二晚上我们是开组会，我选中这一块儿，新建项目开组会，点一下保存，好的，这个就是什么，到差不多6点15的时候，他会提醒你，然后是今天晚上要开组会，这个前提是你电脑要开着。如果没开着，如果没开着的话，它是不会提醒的。这个比就比，所以它就比较适合那个什么，在有一个固定的场所，就是有一台固定的电脑一直开着的一个同学们，就是有一台自己的电脑，然后是自己电脑经常开着的。还有一个比较需要介绍的地方呢，就是我们它是有一个比如说我每周都要起床。每周都要起床，它新建事件的时候可以设置一个重复周期，比如说这个是我把它调成7点，然后选中这个起床这个事件之后，它这里会有一个重复周期，可以选定每周或者每天，比如我每天重复让它重复九次吧，就是说它是重复9天，这九天我每天都是上午是8点起床。好的，大家看到这儿，有一共，它就添加了一个系列，然后我直接按这个箭头，然后是让它前进到下一周。好，一直到这里。这个呢，就是比较适合我们，安排自己的课程表的时候，比如说我要一下安排安排18周的那个什么课程，就是它就可以直接一下添加18个周的。我这里直接删除了，直接按这边有一个删除。它可以像这种系列格式的，像这种有重复周期的，它可以一个是删除系列，删除系列就是把这所有的这8天都把9天都给删掉，删除事件只删除当前的，我刚才只删除了当前的，当前的那周二的那一天，我如果是按这个删除系列的话，它就这所有的都给删掉。好的，我们这里就简单演示到这里。我先关闭掉，当然呢，我们关闭掉之后，它下次打开的时候，下次打开的时候，我们它还是有那些内容的，因为它是已经保存到那个数据文件里了，我们可以打开看一下，打开日历，好的，我们这个还在这儿，还在，就是它内容不会，这个是不需要你单独去点保存那个按钮的，这个这是 Outlook 的一个特点。行，接下来我们回到我们的PPT 里边，在调啊 PPT 里边，行，我们就简单回顾一下我们之前所做的那些操作吧。首先就是打开 Outlook 2010，然后连接一下自己的邮箱。第二一个就是点击左侧日历快捷键是 Ctrl 2，就是打开那个日历界面。第三一个选定时间段新建约会就可以了。第三一块呢，我们就使用 Outlook 日历来选课和制作课程表。行，我们就先介绍一下，就是口头介绍、书面介绍一下这个它是操作步骤，再进行演示。首先第一步 Step One 是先不考虑时间冲突和学分限制，把自己喜欢的课输入到一个列表里边，输入到一个 Excel 文件里边，然后用 Excel 排序，根据学分限制，然后挑选一下课程，我们这里举的例子就是以必修课选10分，选修课选5分，这个是
作为它的小数限制，比非常简单的一个限制了。就是用第三一个就是用 Outlook 日历来制作课程表，删除时间冲突的课程。就是这我改的，不好意思，当时忘记改了。Step 四，第四步呢就是打印日历到 PDF 就可以完成课程表。好的，我们接下来，因为是选课呢，都是需要在学期之初，然后是选课机和按照制作课程表，我们就把日历打开日历，我们把它调到9月1号，这边有这个每个月的日历视图，我们把它调到9月1号。2013年9月1号，然后开始选课，开始选课和安排日程。为了那个什么，为了方便和我们那个什么，和我们平时用的日历，然后是进行分开，就是我们课程表想单独列一个日历，就像我们左边这样，单独一个日历，我就是这里把需要新建一个日历，怎么新建呢？我这里是已经建好的，就是在这里有一个新建空白日历，打这儿。上面有个打开日历，新建空白日历，新建之后改，你改一下名字，然后就可以放在这儿了。我就这儿已经新建好了，我就不再新建了。新建日历，然后新建成大一课程表，名字就命名为这个。这个日历呢，我们只安排课程，而我们左边这个日历呢，我们只安排我们平时的一些其他事情，比如说出去旅游啊，听听讲座啊等等。我们先这边先把这个日历给隐藏起来，只显示这个课程表这个日历。好的，这是九月二零，哎，时间又错了，我把它2013年9月1号，然后放到这一天。好的，我们看，接下来进入我们的选课的第一步，就是先不考虑时间冲突，然后是把自己喜欢的课输入到 Excel 文件里。我这里已经是把那个一些课给列好了，就是大家可能自己那个什么。自己学校的那个选课平台可能没有那种功能，是直接把你那个什么，就是你选完课之后，直接把你学分总共多少学分，或者有没有时间冲突，可能那个有些学校的还没有实现这些功能，就是直接把你的时间冲突给你说明等等，在这时候可能需要你手动进行安排，这就比较麻烦了，这就需要自己稍微斟酌一下。就今天呢，我们就用这里介绍的这个比较方法，用 Excel 和 Outlook 这两个来实现这种选课。第一步呢，就是把不考虑那个什么学分限制和那个和时间冲突，然后把所有的课给列出来。我这里一下列了8门课，比如说钞票印刷学、细胞培养技术、大学英语、高等数学。还有微观经济学、马克思主义，第七门课是 DOTA 团队意识，第八门计算机基础。好的，到这一步呢，我们是先把这些课按类型进行一下分类，因为我们是必修课需要选10分，选修课需要选5分，我们点中这个类型，因为它是。在一个域里边，所以我们直接选中这个类型，就点排序，按升序看。然后升序的话，前几门是必修课，因为必修课它不需要你怎么选，它是基本上都是学校要求的。必修课是4+2+2+2，一共是10分。这个是不用动的，就是你打死你也要上。选修课呢，就是你可以进行自己斟酌。选修课我比较感兴趣的就有这4门课。好的，我们把这些课都给列出来之后，就是首先从那个什么选课的网站上，然后挑选你比较喜欢的，用 Excel 做一个列表，把它们都给列出来。行，我们接下来第二步呢，就是把这些课给输入到我们的看有输入到我们对，第二步是根据学分限制，然后是挑选课程。挑选课程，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学分够不够。第一个必修课是4+6，4+2+2+2，10分是够的。选修课呢，我们是3+1+1+1，16分，6分也已经超过5分。我们第二步也就简单过了。如果是有多的有那个是，比如说选修课我才选了3分，那就需要再往上添加几分。这个我已经调好了，我们第二步也就大致用这个 Excel 意思一下。第三步呢，就是我们介绍的重点了，就是用 Outlook 来删除时间冲突的课程。
怎么来做呢？我们就一个把这些课程一个一个输入。第一个是大学英语，是周一下午四节，周五上午四节，一 flow 二二。好的，我们就找到我们的 Excel 这个大学课程表这张日历，是周一，我看一下，周一下午四节。首先是下午1点半，周一下午1点半一直到5点半，哎呦，天过了，等我一下，1点半到5点半，然后新建约会，然后是这个是大学英语，然后地点是逸夫楼222。然后重复日期呢？我们这里是，它是应该是每学期有20周，我就直接写20周，点一下确定，最后点一下保存。行，我们这个是第一周的应用条，我们看一下第二周，第二周它也有一个大学英语，对的，还有一个是周五上午的四节，周五上午四节8点，上午8点到12点。我们选中这个时间段，然后选新建约会，大学英语，逸夫楼222，然后点重复周期显示20次，点一下保存，点一下确定，点保存。好的，这是大学英语已经输入完毕，这是第一门，第二门是高等数学，逸夫楼310，然后是。周二上午前两节，周五下午前两节，周二上午前两节，这是8点到10点，高数学，然后逸夫楼310，重复周期20次，点下保存，还有周五下午的前两节。高等数学，逸夫楼310，重复周期写成20次，点下保存。高等数学我们也输入完毕，没事。第三个马克思主义，也是相同的方法吧。逸夫楼409，而周一上午前两节，周四下午的前两节，周一上午和周四下午。好的，打开我们的课程表。周一上午前两节，8点到10点，马克思主义。逸夫楼，我看一下，再看一下，逸夫楼409。重复周期是20次。点下保存。周一上午前两，周四下午前两节。再找到周四下午的前两节，下午是1点半到3点半前两节，新建约会，马克思主义。好的，这是那个什么，我刚才做的那个一个提醒，它是已经提醒要15分钟之后要开始做视频了，我已经做上了，我就点清楚，马克思主义，逸夫楼409，重复周期是20次。点确定，点保存并关闭。好，马克思主义也已经输入完毕。接下来是计算机基础，逸夫楼710。周二的后两，周二上午后两节和周三是下午的前两节。好的，周二上午的后两节，10点到12点，这是计算机基础啊，计算机基础。地点是逸夫楼710，是重复周期也是20次吧，我们就先大致按20次，中间那个什么有11假期啊，或者什么元旦放假等等，那个时候再走到那一周单独的进行删除，点一下确定，点一下保存并关闭，和周三下午的前两节，周三下午前两节，对，新年约会，计算机基础。逸夫楼，
地福楼，然后是710，重复周期是20次，点开保存并关闭。这是计算机基础，第五门课是钞票印刷学，周四上午的10点到12点。好的，周四，然后上课地点是地下室301。周四上午的10点到12点，周四，这是周四，然后上午的10点到12点，钞票，啊，学了这个可不得了啊，因为是钞票印刷学，所以它上课地点是地下室301，重复周期，重复周期是20次，这是我们的选修课，第六门啊是细胞培养技术，是周三下午的后两节，逸夫楼胜利楼210，细胞培养技术，周三先找着周三，周三下午的后两节，这是周三的栏，下午的后两节就是3点半到5点半，细胞培养技术。生理的210，重复周期，写20次，点一下保存并关闭。还有微观经济学，微观经济学是周三上午的8点到12点，周三全上午，周四下午的后两节。微观经济学，逸夫楼333。周三的全上午8点到12点，微观经济学，逸夫楼333，重复周期是20次，点下保存并关闭。还有周四下午的后两节，我看一下对不对？周四下午两节，对，是周四的15点半到17点半，周四下午后两节，选中这个时间段。然后点用快捷键 Ctrl+N 或者新建约会，微观经济学，逸夫楼333，重复周期是20次。当然这下面你也可以添加一些批注，添加一些备注，或者你干脆直接上课的时候，如果大家带笔记本去上这种课的话，也可以把笔记记在这儿，然后你以后只要翻看自己的日历就可以翻看笔记。这个也是非常方便，就是它这里内容肯定是你可以写的很多很多，下面点回车键等等，好，微观经济学已经输入完毕，最后一个，DOTA 团队意识，哎，真有这门课，还是希望有这门课，逸夫楼710，周五的上午8点到10点。周五上午8点到10点，我选中这个时间段，然后点 Ctrl+N，大家可以看，先看一下，这个是跟这个时间段是那个什么有时间冲突的，我们就是选中后边这一段，大家就是可以看到它如果有时间冲突的效果啊。DOTA 团队意识，逸夫楼710，重复周期20次。点下保存并关闭。好的，这就它是把那个有时间上比较重合的放在了一起，就是都是在周五的上午这个时间段，大家可以看到它是在这样的。好，到这里我们就已经把所有的这些课都给输到我们的这一个 Outlook 日历里边了。哦，对，刚才这里多的团队意识，我看一下。它怎么没有显示那个周？哦，明白了，它因为是这个是有这种双箭头的，它表示有循环的。这两个因为是它是只占了半栏距离，所以它这个循环这个箭头没有显示出来，周期这个箭头。但是它这儿也是有重复周期的。好，到这里呢，我们就接下来看看我们 PPT，要
用制作课程表之后要删除时间冲突的课程。我们这里呢就有一个是时间冲突，比如这门课，其他课呢都已经安排的非常好，像这样一周工作日都占的非常好。这门课就是 Dota 团队意识，虽然我很喜欢 Dota，但是因为这个大学英语它是一门必修课，我们看一下，大学英语是必修课，所以，不得不把这个 Dota 团队意识给删除，删除吧，那就删除系列。好的，我们看一下，我们这里是把这个给删除了，我们就看一下学分还够不够。这门课是被删除了的，必修课刚才没改，是肯定是10分，选修课是三加一加一，刚好5分，这已经是满足我们学分要求，同时时间上就是跟我们这个没冲突，时间上跟就是从我们的这个日历来看是没有时间冲突的，所以这就是一个比较合格的一个选课安排了。这步呢怎么办？到这步呢，我们就是需要把这个课程表给打印出来。怎么来打印呢？就是直接找到文件里边有一个打印，它这里就有预览。预览的话，我们就先打开日历选项。它这里有周历样式，我们就是比较常用的就是这种周历样式。然后是它日期呢，它是打印范围，我们就只打印一周吧，因为它是打每周基本上都一样。如果有特殊周，我们就需要特殊删除。到这里呢，我们是希望先打印一个 PDF，就是选中打印机是选中 PDF 打印机，然后点一下打印，它这里显示正在打印。这里显示，我直接保存在桌面上，周历样式。好的，这就是那个用 PDF 创建出来的一个制作出来的一个日历，我们可以看一下效果。这是每天要上，周一要上的课，周二要上的课等等，它是列的非常清楚。好的，接下来呢就是进行一些特殊的安排，比如说我们要到十一那周是黄金周，我们需要放一周的假。我们先把日历调到十月，10月1号看看。这天周二是十一，周二是十一，全天删除，选中这个，然后是删除事件，删除的或者按键盘上 delete 键，它也有提示删除事件。好，周二全天删除。放一天假不够，10月2号也要放。再删除事件。可以发现，它这个用电子日历来修改的话，它是非常方便的。好的，十一放2天了，后边想给自己放几天放几天，10月3号、10月4号也可以直接删除，大家就自己随意。我删除这个，它是我们再看看9月1号那天是不是它那个有没有被删除。好的，这个周二、周三还是有的。还是只删除了当天的那个当天的时间。好的，我们这里这个日历就已经做到这里了。到这里呢，我们再介绍一下不同日历之间的合并吧。我把另一个日历给显示出来，这是我的常规日历。我先把这个日历给隐藏起来。比如常规日历，我想安排了一次周四，看一下。周四上午，然后是安排了一次讲座，安排了一次新建项目。我在自己常规日里，新建周四上午安排了一个，听高教授的讲座，逸夫楼111。这是我自己安排的一些常规日历，然后是还有一个呢，是再安排一个周三上午是前两节是做实验室，点下保存，点快了，做实验室。好的，这是我平日常用的日历，然后我需要看一下跟我课程表是不是冲突。可以看到，这如果同时把这两个日历显示出来的话，就是它可以直接嵌入到就是跟你那个课程表是那个什么
列的，就是把相同时间的所有事件都给列在一起，我也可以发现这两个都是有时间冲突的。到这里的那个什么，我要安排事情呢，我就必须要找我这个什么课程表的空档，比如说我这周二下午、周三上午是不能做实验了，然后是那就周二下午安排一下午的实验，周二下午做实验，实验室。好的，然后我这一块因为时间冲突，就只能删掉，直接删除。这个是因为也有时间冲突，所以也不能听这个讲座，也只能删掉。周二下午是时间空档的，然后是周五下午后两节也是时间空档的，当然晚上也都是时间空档，它是一天这个日历上一天24小时都有的，所以呢，大家就可以这里不止安排一个日历，比如说我再建一个日历，新建空白日历，我建新建一个日历，命名成旅行，新建一个日历命名旅行，旅行我就可以单独在这个旅行上边安排我的那个，安排我的行程，比如说我周末去哪儿玩，去哪儿玩等等，非常方便。就是大家用电子日历来安排自己日程，然后让自己那个什么生活更充实一些，就是没有经常为什么什么事情赶时间啊，等等等等，就是通过先预先安排的非常妥当，然后进行一个非常合理的安排之后，然后大家可以非常轻松的度过自己大学。行，好的，我们这一讲呢，就大致内容就已经讲到这里了。主要就是介绍一下用这个日历。其实这个日历还有很多比较特色的功能吧。Outlook 日历，就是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就是如果自己电脑上就是刚好装了 Office 2010或者2013的也是可以的，就是可以自己钻研一下，用这个电子日历，安排，就是比用那个纸板日历安排要那个什么，就是容易修改一些。好的，我们这一讲就到这里了。最后呢，我们还是放上我们视频的一个获得方式吧，就是大家可以从新浪微盘上下载我的高清视频和复制文件，然后微盘的地址就是这个了，然后我的新浪微博名天竺扫地僧，优酷视频空间也可以在线下载和观看，然后是我的优酷 ID 浩然同学。最容易记的一个方式呢，就是优酷网直接搜索大学电脑技巧六个字。我们前一个系列的视频是大优酷网搜索科研论文作图六个字，这两个系列的视频呢，目前我都是就是都还在持续更新，就是两个系列都没有结。这个大学电脑技巧系列是新开的，我觉得就是有一些比较实用的，比较适合大学校园的一些技巧，然后我把它给列出来，就是觉得一些比较经典的一些技巧吧。行，欢迎大家把这些视频然后推荐给更多的同学，就是大家一同进步吧。我叫张浩然，然后我的邮箱浩然同学 @163.com，大家如果有问题可以联系我啊。好的，我看一下8:59了，已经要过去上班了。行，这一讲就到这里，谢谢大家。